嗨，我是 Ray。在索爱的历史上，喜欢用1来命名它在某一个领域或者某一个系统上的第一款手机。比如说 P1是一款 UIQ 系统的手机，比如说 U1i 就是索爱的第一台 S60V5 系统手机，那台手机搭载了1200万像素。比如说索爱的 X1，它是索爱的第一台 Windows Mobile 系统手机，也是索爱的第一台侧滑手机。用那么多一取名，索爱实际上肯定也是想当那个一的，无奈自己和诺基亚确实有实力上的差距。那么我们今天要看的一款手机是什么一呢？就是 MEI。这是索爱在2010年上市的一款 Windows Mobile 手机。这款手机上市非常晚，这时候 Windows Mobile 已经被微软官方宣布放弃了几个月了。索爱推出的每个系统的手机上市时间总比其他品牌要晚了许多。那么现在我们先来看一下这款手机，这是一款基于 Windows Mobile 6.5 系统的手机。主频达到了600兆赫兹，这款 MSM 7227的 CPU 和 QSD 8250同款的 GPU。我们先来看一下这一款手机的外观，这是一款全键盘的横屏手机，其屏幕分辨率是320×240的主流 QVGA 横屏分辨率。而这个后盖的风格实际上和索爱那个时候的一些功能机比较相似，比如说它的 J108、J105 和 J10 几乎是一模一样的后盖设计。我们首先要看一下它的像素，看一下应该是没有自动对焦的。这个手机的拍照效果就有点惨不忍睹了，可以说是最近我测评老手机中效果最差的像素之一了。再来听一下它的音乐播放能力到底怎么样。事先安装了一个 Pocket Music 这个软件，个单扬声器效果来说还行，有一定的穿透力，但是比较单薄。我们将音乐播放切换为随机，我们再换一首。再换一首。好的，整体来说，音乐播放的效果中规中矩，不能说有多出色。一个单扬声器来说还算，只能说还行，勉强可以听的。我们来测试一下它的游戏功能吧。这款游戏来自 EA 的一个小游戏，既支持触控也支持按键。好的，我们可以看到流畅度还是很高的。既可以触控，也可以按键操作。再来试一下另外一款游戏《极品飞车113》。这款游戏是09年被推出的一款游戏，但是在09、10年其实并没有多少手机可以流畅玩这款游戏。我们现在进入游戏玩一下。好的，我们已经顺利进入这款游戏了。我们将镜头换一下。
整体体验下来，这款游戏还是非常流畅的。既然是 Windows Mobile 手机，那么必须要测的就是接近模拟器了。我们可以看一下这款手机的上限大概是模拟到什么位置。好，稍等一下，正在进入。大概也就是拳皇98了。好，选一下我们的角色，选点简单易操作的角色吧。好的，那么这款游戏的测试就到这里。脱招类的街机游戏可能也太难为这款手机了，我们来试一下更加适合这款手机玩的街机游戏。好像没有任何掉帧。看来合金弹头1的压力还不大，我们再来试一下其他游戏。我们再来试一下合金弹头2。哦，说错了，不是合金弹头2，是合金弹头 X。这是一个合金弹头2的改版。哎，操作有个失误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。以上就是这台索爱M1的所有内容了。这是微频频道，感谢您的关注，咱们下期再见。